你知道除了青木瓜沙拉和越南春卷之外，还有哪些既健康又美味的越南美食吗？本期越美食将带你领略不一样的越南风味。新厨新味，影星沈泰将为你呈现不一样的私厨料理。此外还有美食达人为你展现5星级料理，更多精彩尽在越美食。作为一个敬业的演员，荧幕中尽心演绎多变的角色差异；作为一个热爱生活的人，厨房里有我觉得幸福的烟火气息。我是沈泰，生活需要美食的温度来渲染，美食需要生活的经历来发现。什么呀？粤美食，在美食中发现亲情的味道。妈妈是唯一一个全年无休，可以随时上线不求回报的职业。今天美食的任务是角色体验，通过做任务体会妈妈的辛苦操劳。What？ 欢迎沈泰来到吹大黄味道学院做客。女子本弱，为母则刚。儿时，妈妈总能变换出许许多多可口美味的佳肴。今天，我们重温一下妈妈不辞辛苦的劳作。我们准备了指压板和吹大黄锅具，站在指压板上，高举珐琅锅，边起墩边猜谜语。坚持的时间越长，稍后制作的菜品越简单。嘉宾站在指压板上，高举珐琅锅，边深蹲边猜谜语。坚持的时间越长，菜品难度系数越低。5星难度菜品，指压板坚持30秒，需要将榴莲、鱼、鸡蛋、鱼子、燕麦融合为一道菜。4星难度菜品，指压板坚持50秒，需要将带鱼、鸭腿、玉米面、木鱼花融合为一道菜。3星难度菜品，指压板坚持70秒，需要将鸡胸肉、柠檬、奶酪融合为一道菜。2星难度菜品，指压板坚持90秒，需要将牛排、咸蛋黄融合为一道菜。1星难度菜品，指压板坚持120秒，只需要将米饭入菜。是一个什么样的气氛？我走，来吧，我有点就疫情的感觉。Oh my god！ 我的天哪！我的天哪！这个小充血的时候，我觉得大脑应该是缺血的。我现在没站起来，已经感觉还要拿这个锅是吗？哎呦，这里边是装满的东西吗？这么沉的锅，我的天哪！要干嘛？脑子短路了，举起来。计时，开始。本来一踏片变成条条线，视线不作揖，碗里长长剑，打一食物。长长线，面条。正确。身穿绿衣裳，肚里水汪汪，生的儿子多，个个黑脸膛，打一水果。过。黄金布包银条，中间弯弯两头翘，打一水果。香蕉。正确。弯弯树弯弯藤，藤上挂个水精灵，打一水果。我现在大脑感觉是缺氧的状态。葡萄。好，正确。红嘴绿鹦哥吃了营养多，打一蔬菜。过。紫色树开紫花，紫色果里盛芝麻，打一蔬菜。茄子。正确。
我怎么觉得你们这么狠啊？现在时间1分半钟。1人1分半，来。一头实，一头空，一头白，一头青，打一食材。大葱。正确。黄包袱，包黑豆，尝一口，甜水流，打一水果。梨。正确。麻屋子。来，没有再怕的。麻屋子，红帐子，里面睡着个白胖子，打一食材。花生。好，现在已经2分钟，挑战成功。我的天哪！关卡2，记忆中的味道。衣食住行每个环节都在妈妈的思考范围中，超人妈妈更是能熟记孩子每天中的每一个细节。本环节将给出一段台词，要求沈太在2分钟内熟记台词，并且根据台词顺序演绎12个动作。记住的动作越多，稍后菜品提供道具越多。嘉宾在2分钟内记忆台词，并且根据台词动作演绎出来，答对越多，提供道具越多。答对10至12个，获得全部所需；答对6至10个，道具使用水果刀操作；答对1至5个，只提供食材，没有调味品，需找替代品。计时，开始。我要制作一顿色香味俱全的大餐。首先要将花插在花瓶里。好，开始演绎。好，我要做一段色香味俱全的大餐。首先是把花插到花瓶里，闻一下。下面是，下面是拿一个绿色的碟子，绿色的碟子里边放上一个蛋糕，吃一口，真好吃啊！下一个是拿一个蓝色的碟子。因为只有2个碟子，然后放巧克力豆，把巧克力豆放进去，然后吃一颗什么颜色的巧克力豆？吃一颗红色的巧克力豆。真好吃，然后把口蘑和小西红柿放进煎锅里，拿起一块五花肉，这是我最爱吃的分牛排啊！OK， 下面就等我做这顿色香味俱全的大餐吧。答对11个。答对11个，还可以。一共多少个？12个。Yes。那个是啥？巧克力豆吃黄色的。其实我更喜欢红色，我觉得红色更好看。下面我就要做我的美味大餐了。原来真正付出了才知道，做饭真的没有那么容易。今天我的主食材是大米饭，那我就用这个米饭来给妈妈做一顿营养丰富的爱心便当。炒鸡蛋，鸡蛋不能炒得太老，这样会影响口感。
再配上点水果和坚果。坚果每天都要吃一点，车厘子，补充每日所需的维 C， 还有葡萄。这样这一顿爱心便当里面呢，既有碳水化合物，又有很多的维生素营养，还有非常优质的蛋白质。这是我爱心便当就做好了。可能我日常被我忽略掉的一些，然后每天妈妈会做各种各样的食物给我，然后会想着我的各种衣服放在哪里啊，家里什么东西在哪里啊，我当时都一直觉得是理所应当的，一直觉得没有什么难的。但是经过这3个任务，我觉得真的很不容易，很伟大这2个字。所以，哎呀，不养儿不知父母恩吧。然后这经历了这一天，我才知道原来妈妈的付出是有多么的多。从来没对我妈妈说过。今天我一直想跟我妈妈说，妈妈我爱你。好肉麻呀！但是真的，你太不容易了，把儿子养得这么大，儿子一定多找时间多陪你。越南这个神秘的国度，在中国人的意识里是不陌生的。无论是连续不断的雨丝，还是阳光绚烂的炎热，蜿蜒的湄公河、茂密的热带丛林、蜿蜒的海岸线，法国殖民地文化的渗透，多元地方风俗的融合，一切都让人着迷。就算是没有到过越南旅游，没看过相关的电影，在意识之外，也总被其独特的情愫吸引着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来到一家由越南人与法国人共同开办的越南餐厅，一起来感受越南文化与越南美食。我是西贡在巴黎的行政总厨丁方斌。我们这个餐厅呢，在07年的时候，在第一家店是在旧鼓楼大街开的业，老板是法国人和越南人。我们餐厅所经营的是越南偏南部比较多吧，南部菜比较多，还有就是法国的诺曼底的菜比较多，就是相结合的一家特色餐厅。越南菜给人的印象有2种，一种是价钱较为便宜，菜式大众化而带有中式特点，餐厅的环境不会做太多装饰；另一种就是强调法国式烹调的越南菜。由于越南曾被法国统治，处处留下法国文化的痕迹，越南菜的口味也因此受到影响，因而有法式越南菜的说法。越南菜主要以清淡为主，拌一点微微的酸辣，因为它那边越南那边的气候是比较炎热的，靠沿海城市，所以就地取材的方式很多。越南人为什么特别的瘦？它跟这个气候、跟它的调料和它的制作方法是有一定的关系的。首先一个就是鱼露，鱼露它本来就是一个刮脂减肥的一个东西，所以他们很合理的利用了一个海产品做成了鱼露，添加到这个菜品上面去。所以越南菜的特点是从鱼露这方面就能体现出越南的一个风味。相信对于很多看过越南电影《青木瓜之味》的人而言，一定会对片中的青木瓜沙拉有一定的印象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从这道菜开始了解越南菜与越南文化。
我们餐厅的青木瓜沙拉呢，点击率特别高，这个口味是酸甜辣的，偏辣一点。它这道菜呢，跟那个泰国的木瓜沙拉有些相似，但是不同之处呢，它用的鱼露比较的广泛一点，比较多，还有蒜呀、小米辣呀之类比较多，用的是纯越南的辣椒酱做成的。它这道菜呢，在制作工艺上是比较简单的，先把这个青木瓜削掉皮，削完皮之后呢，擦成丝，用那个冰块，一定要用冰块给它冰镇一下。这道工序为什么要用冰块呢？是因为它让它的青木瓜的口感更加的脆，吃起来更有脆感，所以我们有这个冰块冰镇一下，再捞出来，再给它用小米辣呀、蒜米呀、薄荷呀、柠檬呀剁碎，给它拌到一块儿，再挤上柠檬汁，这道菜非常非常美味。加上一点虾呀，还有一些香菜都可以加在一起，适合每个人的口味了。就是每个人喜欢什么样的口味都可以随意加，但是它主要的就是以偏酸和辣。它这个菜特别出名，是因为它这道菜，尤其是对于女性是特别喜欢的。为什么呢？有人说是可能对女性减肥呀、清热解毒的功能都有。越南三明治是一种带有殖民主义色彩的街头小吃，这种美食在越南很受人们欢迎，常常把它当成早餐或者午餐。越南的三明治也特别有名，在我们餐厅的点击率也同样也非常高。它这道菜的起源是法国人带到越南去的，成为了一种街头小吃，就是很多地方都有。而现在呢，这道菜已经就是被大众认可了，已经走入了酒店、高档的一些餐饮店都有这道菜的出现了。所以这道菜的在制作工艺上呢，综合了这个越南的酱肉、猪肉，用越南的工艺酱出来的猪肉，配上越南的黄瓜、酸洋葱、越南的酱油，再把那个面包给烤得脆脆的、香酥脆的那种。烤完了，把这些料加进去，再加上一些法国的马奈滋进去，这道菜就非常非常美味了。它是跟法国有点结合的一道菜，吃出来口感是非常好的。就它适合大众化，也可以做主食，也可以做配餐。在家做的话也非常简单，就是买一些黄瓜呀，买一些酱猪肉呀、香菜呀、洋葱都可以，用中国国产酱油也是可以的。这道菜撒上一些辣椒酱就行了。火车头河粉是越南河粉的代表，相传以前的越南火车站总有河粉卖，人们也习惯在上下车时吃上一碗牛河粉，久而久之，火车头就成了河粉的代名词。越南火车头在越南是特别有名的，就像打中国的红烧肉似的，大家伙都就是特别的广泛。这道菜制作工艺也不是特别的复杂，它主要是牛腩、牛骨，还有这个本地的洋葱、姜组合起来，给它制作成一锅牛清汤。在出锅的时候加上鱼露，配上河粉、生牛，就成了一个非常好吃的一个火车头。这是在越南就是相对来说大家伙都非常爱吃的一道这个菜，包括亚洲人都喜欢吃这道菜，因为他吃这道菜的主要是喝这个汤，加上鱼露特别鲜。它制作工艺呢，就是先用他们越南的河粉，加上豆芽、生菜，烫完河粉之后放进去，切几片生牛和熟牛肉切进去，把调好的汤给浇上去，放上小红香菜，撒上最重要的是撒上什么？撒上胡椒粉和九层塔。吃的时候这道菜就非常的鲜美，可以适当的挤上一点柠檬汁，这道菜就非常 OK 了。
越南的薄饼也是一个风味特色菜，你去越南在每个餐桌上都能看得见的。它的配菜比较的丰富，就是在制作工艺上呢，主要是以面、淀粉、姜黄粉这3种搭配，还有鸡蛋搭配好了之后搅成汁。烙饼的一些底料都可以随自己的口味去添加，什么香菇呀、洋葱呀，可以加一些肉，什么虾呀、猪肉呀、牛肉都可以，随自己的口味把这道饼给烙成圆的，有点像咱中国的烙金饼似的那种方式，但是它出来的成品是金黄色，就是外脆里嫩的这种口感，包着生菜叶，沾着鱼露汁吃，有一种特别不一样的口感和风味。越南春卷与中国春卷最大的不同在于饼皮并不是用薄面皮，而是用稻米磨浆制成的米皮包裹，馅料以虾肉、猪肉和当地蔬菜为主，是越南相当盛行的一道料理。越南春卷可能就是去过东南亚的都知道了解这个菜是他们的，就是也可以说是镇国之宝吧，就是每个人都知道的。一说到春卷越南的春卷特别有名。它这道春卷呢是工艺挺复杂的，主要工艺体现在哪？体现在它烙那个皮上，特别复杂的一道工艺，制浆呀、晾皮呀，再到成品制作。这个工艺很复杂，所以我们买的呢是现成的陈皮，用烫一下水，包点生菜，里头放点粉丝，就是再加一点个人喜欢的什么虾呀、猪肉呀，薄荷一定要有，再加一点花生碎，胡萝卜、那个黄瓜呀，给它包成一个卷儿，给它转起来，中间拉一刀切开，可以上菜，蘸着海鲜酱吃。越南菜受到中国、法国以及南洋其他国家的影响，既能够完美融合这些国家的饮食文化，又能够让自己的特色自成一格。这也是越南美食不同于东南亚其他地方的独特魅力。他曾经就职于多个5星级酒店，他不善言谈，内心却熟知每一种食材。他喜欢将食材制作成美丽的画卷，他喜欢用各式香料搭配食材。他就是本期时尚主厨单涛。牛肉是西餐中出镜率非常高的一道菜品。今天我们做的不是煎牛排，今天我们做一道炖的牛排，慢炖牛肋排配香草土豆泥。然后我们先准备一下这个牛肋排，首先我们把它切成块，切成块以后我们腌制一下，也是放一点盐，然后放一点黑胡椒，然后放一点百里香。好，然后现在我们开火，我们把这个牛肉呢上面给拍一点点面粉，然后我们就开始放油。好，这个油现在已经烧得差不多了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牛肉放进去。在煎制这个牛肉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配菜准备一下。首先，我们把洋葱切成块，然后芹菜也切成块，然后胡萝卜也切成块。然后这时候我们还会准备一些大蒜，还有一些新鲜的百里香。好，然后牛肉也煎得差不多了，我们把牛肉拿出来。然后呢，这个油我们可以继续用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洋葱跟芹菜、胡萝卜放进来，然后把它炒香。然
然后炒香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再放一点点红酒，因为这道菜是法餐里非常有名的一道菜品，是用红酒炖的这些蔬菜，然后还有这个牛的肋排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炒制一些番茄酱，是为了提高它的颜色，提一下它的亮度。好，炒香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刚才我们煎好的这个牛肋排放进去。那我们再放一些红酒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关小火。然后炖制的时候呢，放一些牛肉的原汁儿。这也是我们炖好牛肉的汁儿。好，我们这个牛肉现在就开始炖了，然后大概这个菜的话，可能需要炖4个小时。下一步我们要做一些土豆泥。第一步先煮一下这个土豆，把它给切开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切好的土豆放到这个水中，我们往里头放一些奶油。然后还有牛奶，然后我们继续煮，让它煮得非常软的时候，一会儿我们就可以制作这个土豆泥。然后这个时间呢，然后我们可以准备一下这个虫草菇。首先我们把这个虫草菇放一些盐，调一下味道，然后还有一些胡椒粉、黑胡椒，然后我们放一点点面。一会儿我们对这个虫草菇进行那个炸制。现在这个土豆已经煮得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把它做成土豆泥，现在。好，然后现在我们这个土豆泥呢就做好了，做成这个样就可以了。好，下一步我们准备那个香脆的虫草菇。好，这个现在这个油温已经差不多了，我们现在可以对这个虫草菇进行炸制。然后我们将这个虫草菇炸至金黄，然后让它表面变成酥脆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虫草菇就炸好了。好，然后现在这个牛肉呢，牛肋排经过4个小时炖制以后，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所有这些蔬菜的精华已经都炖到这个肉里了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肉。好，然后下一步我们进行这个装盘。首先往盘上放一点土豆泥。然后我们放上这个炖好的牛肉，放一点点虫草菇，放一些芦笋，做一些生的芦笋，做一些装饰。然后我们可以浇一些这个炖牛肉的时候的原汁儿。